这是我的玩具，把它还给我。不就是一个破玩具吗？我才不稀罕。你为什么要故意弄坏我的玩具？哥哥好凶啊！七宝，你怎么又把小圆子弄哭了？跟你说过多少次，你是哥哥要让着妹妹。明明是小圆子弄坏了我的玩具，为什么挨骂的却是我？不就是一个破玩具吗？能值几个钱？现在我就给你扔了。不要！这个玩具是不值钱，但它却是奶奶生前给我买的最后一个玩具。七宝怎么不开心呀？主人和妹妹出去玩，没有带我，我不明白为什么大家都不喜欢我。谁说的？奶奶最喜欢七宝了。走，奶奶带你去游乐场玩。好漂亮的玩具呀！羡慕吧？主人只给我自己买了玩具，没有你的份儿。谁说没有？奶奶早就给七宝准备好了。谢谢奶奶。小圆子真乖。主人，可以抱抱我吗？抱什么抱？你已经是大猫猫了，谁还抱得动你？谁说没人抱得动七宝了？奶奶抱得动，不管多大，七宝都是奶奶的宝贝。可是最爱我的奶奶已经去世了，再也见不到她了。我每次想奶奶的时候，都会看看奶奶送我的玩具，就好像奶奶一直在身边陪着我一样。可是现在奶奶没了，玩具也坏了。